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大家好，欢迎收看《节气乐活家》，我是主持人彭启明。在上集当中呢，我们跟大家分享了很多芒种的典故，还有台湾的气候。本周我们要再带大家来了解芒种更多的故事，还有这个时候特殊的天气现象。有一句台湾的俗谚说：“四月芒种好，五月无打头，六月火烧埔。”这句话相当有意思。如果问你一个问题，什么时候台湾的雨最多？应该大多数的人都会答成是五月开始的梅雨季。其实台湾从五六月整个月就是梅雨季，整整两个月的梅雨季节，有时候梅雨封面会长达有几十天的连续性的降雨，确实都是台湾多雨的一个月份。农历的四月还有五月份几乎都是处于在这个时期，所以呢才会说芒种雨或是梅干土摸搭头。一直等到农历的六月，也差不多是国历的七月以后，梅雨封面渐渐的北移，变成中国华中一带的梅雨季。除非这个时间点有台风来，否则之后下雨的情形就多半属于夏季的午后雷阵雨。那这种雨呢，来得快，去得也快，而且下雨的范围也不是很大，所以累积的雨水量呢，虽然感觉很多，但是其实相当的少。雨水少，再加上已经完全进入夏天的典型天气形态，气候的炎热的程度就好像一个火炉，因此呢，才用这个灰熊坡火烧谱来形容六月份的天气。芒种这个时节，风调雨顺，稻谷成穗，这个时候的天气呢，有时候已经开始炎热到令人昏沉，人们都变得比较懒得活动。天气上呢，热对流也变得比较旺盛，午后雷雨的机会相当的也都增加了很多。有句俗话说：“芒种逢雷每易燃，端阳有雨是丰年。”在炎热的这个芒种的时节，如果有大雷雨降临的话，就是作物丰收的好预兆。尤其呢，在比较炎热的台湾南部，进入芒种的时节，就是代表农夫们准备开始收割的时候了。那这句谚语呢，也说明着芒种这个时节与中国传统的节日端午节时常会碰在一起，那这个重要的节日就要准备到来。所以关于端午节的传说习俗，其实老实说我们都很熟悉了，但是呢，这些习俗背后的科学意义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先一起来了解一下。端午节的时间落在农历五月五日，一般很接近芒种，气候正式进入盛夏，蚊虫苍蝇等滋生速度也变得迅速，传染病很容易发生，因此古时候的端午节被视为不祥之日，认为端午节是二日恶月恶毒月，因此端午节的习俗自然融入了夏令饮食禁忌等风俗。举例来说，像是插艾草、菖蒲、带香包等等，这些都是为了要抗蟑消毒，因此端午节又有卫生节之称。古人在端午节这一天开始展开卫生防疫活动，也是中国最早的卫生防疫节日。另外，端午这一天门口挂上的艾草、菖蒲其实都是药草。艾草是菊科多年生草本植物，在本草书中记载，苦辛、温热、纯阳之性，能回垂绝之元阳，通十二经，理气血。而菖蒲则在药书中记载，辛苦而温，芳香而散，
补肝益心，开心孔，利九窍，迷耳目，发阴身，祛湿逐风，除痰消积，开胃宽中。以现代观点来看，端午节就是因为潮湿炎热，很容易滋生病菌，所以才在门口悬挂菖蒲、艾草，清洁空气，减少病菌滋生。加上喝具有杀菌效果的饮品，才可以使人们远离疫力疾病。刚刚提到了潮湿炎热、病菌滋生、疫力，或是我们叫做瘟疫疾病等等，其实都跟梅雨有很大的关系。那上一个节气，我们了解到了梅雨季的前期，也就是五月中旬入梅到五月底或是六月初这段时间，现在呢，则已经要进入梅雨季的后期了。芒种适逢台湾梅雨季的后半期，是梅雨封面发展到鼎盛的时期。那这段期间呢，要下的雨比小满要来得更多，封面所形成的对流性的云系也越来越强烈，雨势会越来越急，那打雷闪电的情况呢也比较多。梅雨季节的后半期，大致是从五月底或是六月初开始，一直到梅雨结束为止，也就是梅雨开始的第四周或是第五周的周期之间。通常呢，到梅雨季的后半期，特别是进入六月之后，太平洋北侧的高压的边缘的位置都会比梅雨的前半期更往西北推进。那又因为高压的支撑，造成封面的云雨带比较容易停留在台湾的上空，强降雨的情况很可能会持续不断，雨势跟雨量通常呢都会比前半段的梅雨季更加的凶猛许多，常常会出现同一道封面一直在台湾附近南北的小幅度的摆动，影响呢长达时间更是会有一两周之久，必须等到太平洋高压进一步增强，把封面往北推离台湾，或是有台风等热带扰动西进南海，干扰西南季风的水汽输送管道，而且破坏封面的环境与结构之后，梅雨季节才算是正式的告一段落。梅雨封面呢，时常会带来强降雨，因为梅雨封面的前后的冷暖气团温度的差异并不是很大，冷暖空气的交互作用并不强，但是温暖潮湿的夏季季风本身就具有极不稳定的特性，只需要稍微扰动或是经由弱冷空气刺激举升，就会产生明显的上升运动，其中夹带的丰沛水汽经过凝结降雨之后，将会释放大量的潜热，那这些潜热的能量呢，又可以转变为其他中小尺度对流发展的动力，因此呢，梅雨的封面能够在冷空气不强的环境下造成强对流系统不断的生成还有降雨，那经由对流降雨所放出的潜热，除了可以造成后续对流发展以外，也在局部范围中维持冷暖空气间的温差，让暖湿空气的上升运动机制持续，迫使沿着封面的不断就有气流符合就会进来，维持住明显的封面的低压槽，甚至呢在槽中产生局部较强的低压漩涡，使得符合作用变得更显著，暖湿空气更为集中，而造成更大的对流性的降雨。降雨的过程又放出更多的潜热，演变成一个正向的循环过程，因此呢，就形成了梅雨封面的强降雨。在台湾的气象记录上，梅雨封面造成的灾害就以2005年的612水灾，还有2006年的69水灾最为严重哦。
那2005年的6·12水灾，让台南呢将近一半的乡镇，还有屏东都泡在水里面，造成的农损呢就高达新台币21亿7000多万哦，还有13人的往生，是历年来的梅雨所带来的豪雨灾情最为严重的一次。那另外呢，2006年的6·9水灾，则是中央气象局记录上最强的梅雨。梅雨封面呢，在台湾上空滞留徘徊，当日呢就在阿里山降下811.5毫米的雨量，甚至连玉山测站也观测到了单日524毫米的雨量，仅次于莫拉克台风哦。农林渔牧业损失就超过9亿。在2014年的6月3日，因为滞留封面所形成的时雨量超过100毫米的这种雨炸弹，也造成这个云嘉地区淹水，让台铁嘉义至南靖之间停驶1个多小时。那这种时雨量超过100毫米的记录，其实真的非常恐怖哦，因为大家呢都住在这个平地，很多是没有感觉出来的，一般观众是没有什么感觉的。但是呢，其实时雨量的变化会对人造成非常不同的感受，我们就请小帮手来为大家来解说一下。时雨量就是指一小时之内所量测到的雨量，雨势的大小其实会对人身安全造成很严重的影响。日本气象厅就提出过一个对应表，当时雨量介于10到20毫米，人会感觉到下大雨，地面反弹的雨滴也会弄湿双脚。在屋内，雨声常会盖过谈话声，在屋外也会有积水，长时间下雨的话，就应该要特别注意是否会有灾情发生。当雨量介于20到30毫米，人会感觉到滂沱大雨，撑伞也会湿，开车雨刷再快也看不清楚，水沟泛滥，河川甚至会有小规模的坍方。到了时雨量30到50毫米，就会感觉像是水桶倒水一样，道路像小河，汽车高速行驶会有水花影响刹车，下水道应该都会淹水。容易坍方落石的危险地区，在这个时候应该准备撤离。到了50到80毫米，感觉就像瀑布一样，不仅撑伞没用，窗外看起来雨大到都像白雾一般，开车危险，能见度非常低，还可能会有土石流发生。最后，假如时雨量大于80毫米，会很有压迫感，或是令人感到害怕，也很容易有大规模灾害发生的可能。所以下次各位观众朋友在看到时雨量的预报或是记录的时候，就比较容易感同身受了。其实这些恐怖的记录呢，都提醒着我们，除了台风，也应该要正视梅雨封面所带来的灾害，以戒慎虔诚的心提前做好准备。谈到梅雨季呢，常常会没有雨哦。那梅雨季的预测来说的话，其实很困难，特别是气候上的预测，今年梅雨来不来，因为不来就会这个缺水，那来了有时候又会淹水哦。所以梅雨对我们来说又爱又恨。可是我们以前呢，我念书的时候，念大气系的时候，其实小时候的梅雨哦，跟现在的梅雨很像，不大一样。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访问我们的气候专家贾欣欣贾博士。贾博士好。彭博士好，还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贾博士，我先跟你报告一下，我们大概年纪差不多了哈。虚长几岁？我那个念大学的时候，我教天气学，我们的老师还教我们什么是入梅啊，什么是出梅啊。等到呢，我后来隔几年呢，毕业了业之后啊，怎么发现说，哎，没有人在讲这个了。
就是直接说五六月就是梅雨梅雨季哈，其实上才两个月五六月啊，我觉得称为季也蛮怪怪的。是，可是什么时候改变的、啊？是气象局什么时候就做了这个决定？我们都不知道。啊，其实刚博士有提到，就是梅雨季开始跟结束，它的预报其实非常非常困难的。所以早期的一些老前辈他们研究就是研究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有了研究成果之后，我们就想要说把它运用到这个作业预报作业上面。可是后来试行了几年之后，觉得真的是不容易，非常非常难哦。对，因为我们对整个现象梅雨季的整个了解啊，其实并不是那么清楚。所以最后呢，就是说以这个气象局官方的一个角度来讲的话，就比较单纯，就切割五月到六月，整个就是一个梅雨季的一个季节的开始。我想它其实是有它的一个难处，也就是说它科学上面它的预报上面是真的是不容易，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改变。因为定义上我记得很像是要连续下几天，在台北的车站啊，初是几天之后就没有雨了，走了走了，所以它有一个入梅跟出梅的定义。是以前的这个你在气象局的时候担任预报员的时候，你要负责预报这些日期吗？这不是很难吗？我进去的时候其实他们已经改成就五六月是梅雨季，但是之前有听一些这个老前辈啊，预报中心比较老的一些前辈，他们就有在提到，就是说，其实梅雨季其实看似乱无章法，可是它实际还是有一些规律。也就是说，它一般比较容易出现的时间点，大概就是在五月中，就是五月十一到五月二十这段时间，是入梅最容易出现的时间点，大概几乎三成四成的开始的入梅季节，大概是在这个时候了。什么时候结束呢？大概也就是在六月中旬，六月中在六月的十一号到二十号左右这段时间。所以刚刚我们说梅雨季确实也不到三个月了，实际上五月六月两个月真正梅雨封面影响时间点大概就是五月中到六月中，大概维持大概三十天，平均来讲的话是这三十天。嗯哼，那我好奇的是在台湾的这个梅雨的研究是什么时候开始，我们目前研究到哪种程度？嗯哼，台湾梅雨季的研究大概是从大概1960年代到80年代，有很多的这个我们气象界的这个老前辈，但有一些已经过世，像戚启军老师啦，还有一些这个像徐明彤徐老师啊，纪水上啊纪老师啊，那蔡清燕老师、陈泰兰老师，还有之前刚从气象局退休的这陈正改老师啊等等，他们的做了一些非常扎实的研究。刚不是我们有提到说梅雨季它要带来连续性的一个降雨嘛，可是要连续下几天，他们研究的一个结果，他们发现就是说大概至少要四天啊，因为我们刚刚讲平均梅雨真正的时间它是一个月三十天，那平均大概有四到五道封面，所以平均一道封面影响时间可能五天六天左右，所以最起码你要四天或四天以上。所以呢，以前的老前辈他们就定义说，台北气象站连续四天或四天以上的一个连续性的降雨，就可以宣告是梅雨季的一个开始。这样回过头来说，现在例如说我们五六月下的雨，不是都叫做梅雨，对不对？因为有时候是午后雷阵雨。对，因为像午后雷阵雨，它的这个降雨一般来讲，午后雷雨它下雨的时间不会那么长，对，它可能大概就是午后最长大概就半天啊左右就下完了，所以它跟这个连续性封面连续性的降雨其实它是有不同的。对，或是说梅雨季的封面也不见得是你刚才说的定义的封面，梅雨封面，对不对？对，不见得。对，因为有时候它这个假设就是说有一些北边的冷空气比较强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形成这种滞留性，就是没有办法连续的绵延续这样的下的一个状况，它就没办法列入到所谓四天或四天以上的这种梅雨封面的一个降雨。我们以前老一辈的人告诉我说，这个只要台风一来梅雨就结束了。可是我觉得我后来一直想说这是问题，如果那五月来，那不是今年就没有梅雨？这其实也不一定。所以其实后来我大概自己觉得是说，在这个梅雨季的尾巴，如果说有台风来，那就宣告早一点让它推走了，表示说冷暖空气很多，或是截断这个气流了，是这样吗？就是说你们会有特别去研究梅雨跟台风的关系吗？我们刚刚讲梅雨季梅雨封面形成最主要的原因是北边的，因为大概五六月北边的冷空气慢慢势力在减弱，可是它有没有真的非常弱，南边的这个太平洋高压势力慢慢增强，可是也没那么强，所以它造成一个势均力敌的这种两军对峙的状况，造成封面在台湾附近滞留。
那为什么会台风季的一个产生？其实它也是当这个梅雨封面呢，最后我们说出梅那一波从南部这样扫上来，也就是说季节的转变让南边的太平洋高势力开始长大，够强壮了，北边的一个势力呢溃不成军，所以把这个梅雨封面就从台湾这边推到中国大陆的华南。所以这个梅雨季它是一个季节的转换，像五月的左右呢，刚好北边有封面，那又有这个红霞台风嘛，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封面受到台风接近，在一个适当的位置，让它有一个下沉，变成就是说截断整个一个封面的一个结构，封面就变得结构是比较弱了。所以这个是从天气尺度的一个角度上面来看，从气候上面角度，梅雨季节是一种大气现象结构的一个调整。台风季的开始也是一个不一样的季风的一个季节的一个开始。那随着这个气候变迁，开始有人探讨说，以后梅雨会不会真的不好啊？那我们以台湾来看的话，我们这几年其实我也感觉到这个梅雨不是很稳定的，是会不会受到这个全球暖化或气候变迁的影响吗？当慢慢全球暖化，整个温度升高，特别是在这个中纬度地区来讲的话，它会减弱整个一个北边冷空气的一个强度，让这个梅雨封面比较弱了，它没有办法南下到那么南边，对我们台湾来讲的话，有可能就是变成这个梅雨就常常就是很少，下的时间很短。而这样的一个现象来讲的话，大概在2000年之后更明显，像在2002年、2004年、2009年，大概就有3年是我们过去历史资料所谓梅雨下的非常非常少的一个现象。这样的现象呢，中国大陆的一些学者研究也显示，确实他们在2000年之后也面临同样的一个状况。所以不排除啊，就是说这个全球暖化它会影响这个气候上面季节性它的一个变化，这个是有可能。那当然另外一个可能的原因，在这个热带太平洋在大概是在换日线中太平洋附近，所以中太平洋非典型的声音它在2000年之后也刚好不知道是凑起来还是怎么样，就是刚好也很多。那刚刚我们提到像2002、2004、2009年这几年又刚好是这个所谓的非典型声音，就是中太平洋的海温偏暖，所以有很多可能的因素造成全球暖化不排除。那另外一个像热带海温的一个变化也有可能会影响梅雨季的一个现象。我们常常在讲台湾的水资源不能只求老天要赏我们一点这个水啦，事实上还是要自求多福。因为刚才贾博士提到的，就是气候变迁之下，其实水的老天给的水是跟以前是不一样的，所以大家势必的要做好一些该有的一个准备或是一些调整要很戒慎虔诚的去，自己要很戒慎虔诚去面对。今天非常谢谢贾欣欣贾博士接受我访问，谢谢。好，谢谢各位观众，谢谢彭博士。这两周我们介绍了芒种这个节气，谈了许多芒种时节在农事上的重要性。此时大约是梅雨季的尾端，只不过今年的梅雨季的降雨量和往年相比还是偏少的。下周呢，我们准备进入夏至这个节气，为大家带来更多精彩的内容。节气乐活家，我们下周同一时间一起谈天说地话节气。